今儿个的体坛观测站，章回小说第172篇，由我常富宁 AKA 天桥下说书人为您送上 NBA 精选赛事，全联盟战绩第一的塞尔提克队出战夏洛特黄蜂队。塞尔提克团队战力充足，黄蜂近期状况低迷，吞下4连败，看起来绿衫军好像有机会可以轻松拿下胜利。 WBC 的中华队36人名单出炉了，仔细的瞧一瞧，哎呀，似乎还有些问题等着找到答案，考验着丙总林月平啊。今儿体坛分析室请到大帅曹俊阳，就 WBC 36人名单提出了独家的看法，错过就太可惜了。澳洲网球公开赛进入第二天的赛程，最新的赛事结果，体坛观测站为您随时更新。全球的精彩体育消息都在今儿个晚上9点，体坛观测站章回小说第172篇，咱们不见不散。